青梅要做成紫苏梅也好，或做脆梅也好，中间一定要经过杀青哈。我们先洗干净，然后用盐巴去搓它，把表皮稍微的搓到有一点那个毛、那个绒毛都不见了这样子。你杀青完了以后放一天，第二天呢，你就把这个梅子拿去阳光底下晒、曝晒，就开始就是一层梅子、一层糖、一层梅子、一层糖这样子，然后你就把它放着，大概1个礼拜它会出水，倒掉。然后第二次也是一样，一层梅子、一层糖、一层梅子、一层糖，然后呢，把这个水给倒掉。第三次就不用了哈，第三次你就直接把梅子跟水跟糖去煮成一个浓浓的一个糖水。这个时候呢，只要有梅子就会有紫苏叶哈，菜市场可以买得到。你的紫苏叶把它洗干净了以后倒掉，让它紫苏叶晾干，千万不要有水，因为你如果洗干净把它放进去，梅子里面有水，很容易就会长霉哦。那放多久呢？6个月以上，你的紫苏梅就可以吃了。开了以后放冰箱，我家冰箱还有5年的梅子是可以当药引来用的。因为如果说它会胃胀气或者是咳嗽的时候，我都会拿那个比较久的梅子来泡水喝。